12月18日，吉瑞汽车旗下紧凑型轿车 iRIZZO 5 Plus 正式上市，新车共推出八款车型，售价区间为 6.99 至 9.99 万元。iRIZZO 5 Plus 有两种前脸设计风格，其中小爱系列前脸造型类似沙漏型，是不规则一体式多边形前进气中网。小泽系列的前脸造型采用六边形中网，搭配六条幅形成大嘴式设计。两个版本的车型在尾部和侧面的设计保持一致， iRIZZO 5 Plus 侧面凹陷前低后高，营造出普通的车身态势。iRIZZO 5 Plus 尾部的设计更时尚，尾灯为贯穿式设计，底部采用双边共两出的排气。iRIZZO 5 Plus 的内饰为纯黑色，但在多处细节增加了红色元素，配合大尺寸中控屏、三辐式多功能方向盘等，看上去年轻时尚。iRIZZO 5 Plus 有两种动力选择， 1.5 升发动机最大功率为116马力，最大扭矩143牛米 ,1.5 升涡轮增压发动机最大功率156马力，最大扭矩为230牛米，传动系统匹配5速手动 CVT 变速箱。